今天分享一颗 BOSS 仪表进水的案例哦。首先，这是一颗进水的仪表，螺丝的部分我都解开了啦。然后今天给大家看一下哈，上盖打开，很明显的看到周边都是水了哈。然后这是液晶本体，你看 BOSS 里面都是水。这就是电路板会进水，然后这是背面的电路板，然后基本上进水都有机会可以修啦，只是要急救后才知道。如果有上述的问题，欢迎来找我仪表改装工作室。然后进水也会导致可能按键部分故障，这部分在修的时候我都会帮你检查一下。那就进急诊室了，详细的部分等修好再跟大家报告吧，拜拜。